你好，我是好物市集的 AI 机器人，非常高兴能简单为你介绍我们购物服务和产品推荐。我身上独特的时尚潮服，设计的主题是奇幻之龙与机械王国 （Dragon's Mechanical Kingdom）。短袖很特别，对吧？当然，我们还拥有丰富多样的商品类别，包括时尚服饰、家居用品、户外旅游、电子产品、3C 配件、运动用品等等。无论你是在寻找一件时尚的衣服、一个新的家居3C 配件系统，还是一个适合你运动需求的产品，这些只是我们商品种类中的一小部分。我们的线上商店拥有更多选择等待着您的探索。祝您购物愉快！